好，继续哈。好，那不小心涂到其他涂层呢，怎么办？其实没关系啦哈。来，橡皮擦啊，当然缩小一点。好，那我要让橡皮擦锐利一点。好，所以我的硬度呢提高到最高这个地方哈。好，一样。那我把不应该涂到的地方吃掉就好了。好，然后清掉，要清掉。不小心沾到的地方都清掉就好了。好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好选不选取的，其实很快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可的地方就把它画出，把它呈现出来嘛，对不对？哈，这边有一点点蓝蓝的，把它清掉。好，然后壳就出来了。但是呢，来，我把这一个色板把它应用到这上面去，把它应用过去。结果把它拿掉，你会发现它是有跑出去的地方，要小心啊，不能拿掉。好，最后把它应用，好，按右键，好，选择套用涂层遮色片，等于说把这个遮片呢套用过来。好，你看我现在把这个光拿掉，哦，把这个给拿掉，它现在是像这样，哎，上面还是有点渣渣哎，哦，可以的话用橡皮擦把它清掉了，小心清一下哈，这边些渣渣。那其实现在它就蓝色的部分，对不对？在这边，然后呢，利用这一块我再做遮片，Ctrl键按着，选它，好，又有一个选取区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来再变成遮片，可以吗？好，又变成遮片了。那我现在画又不会出去，因为我现在要是去上这个深的颜色。好，我现在把颜色呢再弄深一点，这个颜色看起来太脏不好看，让它干净一点。好，放大一点笔刷，这边还是要调低一点的哈，60。那我的笔刷呢，让它软一点。好，那好就，哎呀，这个颜色不对，诶，坏了啊！好，我想到了，还原一下哈，橡皮擦对不对？弄错了，来，好，我可以把颜色弄上去啊，不够深了这个颜色，笔刷缩小一点，边边这边，其实我应该再锐利一点才对，太模糊了，那我颜色要再深一点点，好，那我现在再把颜色再拨一下，对哈，哎呀，这个画的可以比不好看，好，这边我想让它亮一点点，这边，那个反光的部分把它做一下，对吗？这边也是的，上面也是。好像这样稍微处理一下，处理太多了是不是？好了，不想改了，对吗？这样，好，那这光流的上色就差不多完成了，可以吗？好，差不多完成了哈。那完成之后呢，两个图层看得很烦呢，在 Photoshop 底下你可以这样做，把这两个图层选起来之后，到这边图层选项打开，它这边有一个叫做从图层新增群组，按一下，那我就把它做光流。那它就会把这两个图层呢，收拢在一起，才不会乱，可以吗？等下人的图层更多，你一定要把它收在一起，不然乱七八糟，可以吗？你会发现整个画面好乱哦，不容易管理。没关系，我现在都把这两个跟光有关的壳跟身体的部分都把它整合在一起了。那色板其实现在已经可以取消掉，就把它应用进去，应用进去。只是说我不知道我们后面会不会再用到它，所以暂时先不要理它，先放着。到最后再整合的时候，需要把这个色板整合变成这个影像，把它这个多余的地方拆掉，这个最后再来做，可以吗？那我现在先把它折起来，再来就是要处理人的部分。来，那接下来是人的部分，人的部分人的部分呢，我们现在这个皮肤的颜色已经上去了，一样笔刷呢，Auto 键按着，先去选到基础色，笔刷呢放大一点，这个太小了，因为刚才在画光流的时候，把它弄得比较小。好，等等，按错了，好，来，那颜色呢稍微深一点点，这也太深了，大概这样深一点点然后呢，我的不透明度呢降低到50%啊，这个看自己的设定。好，那我的笔刷呢，让它软一点点软一点点 ，OK，好，来。其实各位可以这样做了，你可以按久一点，你可以在画面上按久一点，那个面就会跑出来了，对吗？你不一定要跑到这边来按麻烦你用你的笔在那个地方点久一点，这个画面就会跑出来调整完毕之后，画面点一下它就弹掉，可以吗？这样也比较方便那
我把这边呢设定成暗面嘛，好，暗面这边，先概略的啦，好，概略的哈，暗面，好，暗面，好，要细节一点的，好，不过这个你说出来一下，缩小一下，按左括号缩小一下哈，这边是背光面，啊，等一下再把亮面再弄错就好了哈，没鼻子啊，没鼻子不用理它，对不对？好，这边啊，我这个太羽化了，我弄错了，按久一点哈。好，我的硬度再提高一点，那颜色我要再深一点点。好，我要再把头发的一些影子啊表现出来啊，颜色太深了。好，好，这个还原一下，我们在 Auto 加力还原一下哈。好，这些影子呢稍微表现出来。这个头发沾到没关系的，因为头发等一下颜色我们再上其他颜色就会再盖过去的啊。啊，也不用太精准，概率就好了。好，再处理一下，好像这边呢应该会比较深的颜色。哎，好，比较深的颜色这一块，这边也是影子盖住了嘛，这个短头大头在这边呢盖住了哈，好，这边是手的部分，哦，大概这样，对不对？好，这边是有裙子盖住了嘛，所以颜色会比较深。好，哎，对，这边应该是这边就比较麻烦了，处理上，好，就这样，大腿，哦，那因为我们要画贴图哈，其实细节不用太多了，来，哦，那吸到背光，我要抓反光的颜色，再抓一下就好了，这边也是一样，啊，这边，啊，稍微把颜色稍微表现出来就好了，应该要再亮一点才对。好，再亮一点好了，这边也是一样。好，概率的把好效果做出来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效果做出来就可以了，差不多就好了。好，好，好，那皮肤的颜色我们到时候还可以再做微调，好，微调。我们现在做脸的部分，那个头发的部分，啊，再增加一个新的图层，啊，把这个接上去，Auto 键按着不放，接上去，可以吗？啊，接上去，我们就不用再做一次了哈，同样的动作。那头发的部分，比如说好，我头发部分要让它粉红色的好了，淡淡的粉红色，做基色，好啊，一样，笔刷放大一点，好，那这边呢就要调回来了。其实哈，你可以如果常常用两支笔这边挑很烦，你可以把它记录成这一个好了，我把这笔记下来好了。好，你选到这边，我把这笔呢记录下来，我就不能切来切去了哈。比如说这是做影子的，我就把它叫影子。好，这笔。好，那我现在呢要再把它调成100%上底色用的笔。好，那我这个笔的部分呢，我要让它硬度高一点，对不对哈？硬度高一点，弄错边了。好，那我就把它存起来，预设级。啊，预设级，好，这个我就要叫比如说像上底色，我就不用这边切来切去很烦，啊，每次都要这边换来换去哈。哦，好，我现在是上底色笔，好，那其他有这些拉力亚渣不要就杀掉了啦。哦，有一些，我这样杀掉全部真是，没办法直接单一杀掉算了。哦，我们的应该全部杀掉之后再增加了，不然的话你自己的笔这边有时候再选的也有点麻烦。我现在是什么笔啊？上底色，好，来上底色啊，涂一涂。当然了哈，你也不要自作孽，真的把它涂到整个去，因为到时候还是你要自己清掉啊。如果有时候小心避开也 OK。好，那我用橡皮擦，对，多余的部分清掉嘛，这个有透明度，不是你的级别对吗？我每次看那个时间我就很紧张，对哈。你看也要用一个我把橡皮擦这边清掉，哦，概率就好了，没关系的哈，不要太夸张。你说下一点，13遍，好紧张哦，对哦。